亲爱的乡亲们，我是沈腾，热烈欢迎各位有才艺的乡亲们半小时后到扑风岭和我一起。千里的水来迎了天，欢迎来到黄山店。有空村里转一遍，幸福这是在眼前。真的河源是个好，大大的核桃真不老。树荫底下来个草，水灵的鸡巴里要不要？要，切个号。民送出击完给自己放个假，眼睛耳朵心灵舒适顶呱呱。外面的世界爱咋咋，青山绿水和笑脸就是回答。欢迎你呀！短视频放大招，美美的日子真是好，村里有了新面貌，我的家乡我骄傲。短视频放大招，美美的日子真是好，村里有了新面貌，我的家乡我骄傲。就是那个有爱不呕，有